欢迎关注二江说历史，我是二江。众所周知，我们中国曾经历经了无数次朝代的更替，每一个朝代的覆灭都象征着一个家族王朝的灭亡。因此，每个朝代在灭亡以后，那些原来的皇族们为了不被赶尽杀绝，都会选择隐姓埋名，久而久之也就成为了普通的百姓。在中国的贵州，就有这样一位姓邹的老人，声称自己是崇祯帝的后代。相信大家一定知道崇祯帝，这个明朝的最后一任皇帝，虽然励精图治，但无奈当时的明朝已经内忧外患，无力回天了。大家一定会对此提出质疑，崇祯帝姓朱，又怎么会有一个姓邹的后人呢？而听过解释之后，大家也许就没有这样的疑问了。当年清军打进了明朝国都北京以后，立即对明朝皇室余下的人进行大清洗，而崇祯为了自己能够不落到清军的手中，就带着自己的太监逃到眉山上自杀了。其他皇室也是大多都逃走了，其中有一些人躲去了偏僻的山区。当时崇祯的儿子朱慈肇就逃到了一个偏僻的小村庄，为了避免逃亡被发现，当时护送他逃命的大将就建议他将自己改姓邹。在当时万般无奈的情况之下，朱慈肇也只得给自己改名为邹启贵，这个邹姓也就从那个时候开始一直传了下来。这位邹姓老人就是邹启贵的后人。为了验证自己的说法，老人还专门领专家去看了邹启贵的坟墓，其墓旁还有一座墓，上书太监赵恩公之墓，这也更加证明了邹家曾经是皇族的说法。老人还拿出了自己家里的族谱，族谱共分为两册，其中一个就是朱氏族谱。除了族谱之外，老人还拿出了剑和玉印等物品，据悉都是当年朱慈肇逃命时携带的。经过专家的鉴定，这些东西确实是皇室所有的。这个时候已经没有多少人对老人的身份过多的在意了，因为老人拿出的这几件东西都可以堪称宝物。很多博物馆的工作人员多次向老人商议，希望老人能将这几件文物交给国家，以此来达到保护这些文物的目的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了解更多的历史信息，欢迎关注二江说历史，留下你的评论吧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